朋友们，大家好。我们今天来说一个老生常谈的话题吧，那就是西方所谓的民主自由这种民主制度。其实我觉得应该叫西方选举制，因为民主这个词啊，是冷战的时候以美国为首的西方从比如说苏联还有社会主义阵营那边偷过来的，然后呢把这个词据为己有。因为冷战以苏联还有社会主义他们那边的阵营失败而告终，所以以美国为首的西方以胜利者自居，就把这个词原来非常好的一个词，相当于把它偷过来据为己有。之后我们大家看到了过去几十年，西方这些国家，特别以美国为首的啊，什么以民主啊、自由、人权为这幌子为借口，在全世界很多国家发动战争，或者是颜色革命、政权更迭等等。反正就是这些勾当，把全世界搞得啊乌烟瘴气，很多国家民不聊生。从过去这些年来看，其实西方国家自己现在已经走到一个死胡同，我认为啊已经病入膏肓的时候了。而且现在可以看到问题越来越多。等一下就盘点一下西方一些主要国家或者地区吧，一些政治人物或者政客通过这个选举制选出来的。它的性质是非常非常的劣质的啊，可以说每个西方国家都一样，选出的政客一代不如一代，一个不如一个，对吧？我们先看美国，就是全世界号称表面上最强大的国家，美国，对不对？我们看从小布什以来，小布什、克林顿、奥巴马，对吧？然后就到特朗普，然后拜登，现在可能又到特朗普，等等等等。我们看这个时间轴啊，就可以发现，真的，比如说美国的政客或者美国领导人，是不是一代不如一代呢？现在美国就是老人政治。另外一个呢，特朗普有点像疯子，对吧？虽然他敢讲真话，但是他的行事风格还有他各种表现来看，可能精神分裂也有可能啊。这个我是说有可能啊。所以你看，像这种人，一个是老年痴呆者，或者是帕金森这个病患者，都能当国家领导人，而且当世界第一强国的领导人，这想想都非常可怕呀。现在美国那边不是在，特别是民主党之内，他们党内不是有这样的争论吗？是不是把这个2024年美国总统候选人，民主党那边的把他换下来？但是目前那个老拜登可能他不想啊，他还继续想连任。你看人呐，比较留恋他的权利啊，因为权力啊是个好东西，可以为所欲为。不过呢，在美国这种国家，可能是深层政府，他的权力可能要比所谓那个总统可能更大一些吧。因为我们从过去美国的表现来看，其实美国总统他应该像一个傀儡、提线木偶，他背后的才是真正的掌握实权的人。西方政治还有另外一个特点，那就是政治现金以及游说制度。游说就是一种合法的腐败，政治现金也是用金钱收买政客。前几天不是有美国媒体报道了吗？就是全世界首富马斯克，他每个月支持特朗普竞选4500万美元。至于是不是真的，咱们不知道，反正媒体已经报道出来了。俗话说无风不起浪，对吧？就是说像在美国这种制度啊，谁有钱那就等于有权。人家马斯克为什么要赞助这个特朗普呢？难道他是活雷锋吗？他没有自己的个人目的吧？所以西方这种啊，用金钱收买政治、收买政客，是非常假的、非常腐败的，对吧？但是它腐败已经合法化了，所以在全世界那种所谓的透明国际的排名当中，西方国家很多他们的排名都很靠前。其实他们就把这个腐败合法化，把这个因素去掉了，很明显就有钱，那我就可以实现一般穷人不能实现的东西，就是妥妥的用金钱买通政客，这难道不是腐败吗？所以说到这里，我就觉得这民主制度真是太可笑了。他什么还包装得很好，而且很多人还相信。如果你考虑到可以政治现金，如果你考虑到游说制度，其实啊，西方选举制是一种相当腐败的制度。就像中国俗话说的，有钱能使鬼推磨。在西方这种选举制度，你有钱真的能使一切的鬼帮你推磨。目前看来啊，这个美国这个劣质的民主表现得淋漓尽致啊。因为你看，美国其实
选民啊，虽然说是所谓的民主啊，人民做主，但是呢，人民呢其实做不了主，他就是给你两个选择，对吧？两个烂的苹果，你只能选一个不太那么烂的。但是在我看来，两个都非常烂。特朗普相对来说可能目前看来稍微好一点点，但是呢，如果是从中国国家利益来说，我也不知道到底哪个做美国总统更好。这么说吧，就是过去差不多4年了啊。我们原来可能会想到，民主党人当那个美国总统可能会对中国稍微好一点，但是目前看来，其实老拜登还有他的政府所做的是有过之而无不及，就是比那个特朗普，甚至呢对中国更恶劣。从中国国家利益来说，我觉得现在根本就不存在什么民主党啊，还有共和党执政对中国哪个更有利的这种问题了，根本没有。目前看来啊，西方特别是以美国为首的西方国家是绝对不想看到中国做老大的位置的。所以啊，不管是你中国是什么样的制度，即使是实行美国这样100%照搬美国这种制度，美国照样还是要打压中国，绝对的。这跟什么主义啊，跟什么制度没有关系。这是跟谁做世界老大，谁享受那个特权有很大关系。因为他做世界老大，他可以收割全世界，比如说用美元这霸权，对不对？他就收割全世界啊，所以他就可以无限制的印他的美钞呀。这可是一个只有霸权、第一霸权才有的特权，所以也能理解他为什么不想失掉这种特权，对吧？所以呢，就是一个这样的。不管你怎么样，就是要打压你中国。有的人可能不相信啊，大家回忆起来，当年的日本发展的趋势可以说也是咄咄逼人啊，对不对？有的人会担心啊，就是过不了很多年，就是日本可能就要经济上超过美国了等等。但是大家后来也看到了，人家美国可不乐意啊，对吧？不让你比如说日本发展你的那个芯片产业，所以才有个什么广场协议啊，还要签订什么不准日本这些高科技产业壮大起来。你看东芝还有其他的那些公司，有的纷纷的倒闭了，有的是技术可能不准发展了，有的只能是转让给那个美国了，等等等等。反正就是美国他用他的霸权可以为所欲为，直到遇到了中国。现在美国啊对中国，我觉得肯定是恨之入骨啊。但是中国这体量太大，然后呢，中国它是一个以汉民族为主的这种。可以说是民族很单一的、全球最大的国家，人口最多。当然，印度的人口现在超过中国了，但是印度它的文化并不是大一统的，不像中国，所以呢，中国人的凝聚力特别特别的强。然后中国现在可以说这个发展趋势啊，一发不可收拾啊。中国人啊，儒家文化嘛，对吧？特别重视自己子女以及后代的教育。因为只有通过教育，才让整个民族、让整个国家向前发展这个潜力。没有教育，像西方那个崇尚的快乐教育，其实呢，只是自欺欺人。这个快乐教育，我们说远一点嘛，其实呢，就是麻痹那些中下层的人士，那些精英，照样不是什么快乐教育，他们照样这个补习班、那个兴趣班的啊。比如说，在美国、在德国也可以观察到，就是在德国有钱的人，他们的子女也要上各种各样的兴趣班、补习班的啊。别以为德国没有，只不过呢，大部分德国人他不像中国儒家这样那么重视教育。所有西方国家还有其他人，我觉得除了那个，除了东亚的个别国家和地区之外，比如说中国大陆啊，还有那个新加坡啊，没有中这西方这种所谓快乐教育的圈套，其他我觉得几乎都中了。所以呢，也可以发现，现在选举是刚才说了啊，不仅是领导人选的一代不如一代，还有呢，人民的素质现在也越来越低。人民的那个教育水平，我觉得也越来越低。比如说我在德国，我是相对了解的啊。现在德国特别是基础教育特别的差，听说读写能力很多人根本就不过关，大家能够理解吗？写德语很多人都不能够完整写一句德语的那个句子出来了，现在算术也不行，等等，真的是太差了。说到那个，我们前面只说了那个美国这个世界第大国啊，第强国，它这个政客一代不如一代，对吧？
刚才说了，这个老拜登有可能是老年痴呆了。你看他走路啊都走不稳，而且特别慢，有的时候好像是放了慢镜头一样。昨天晚上我还看了一个那个美国的新闻，他是登上那个专机的，他走到3、4个台阶之后，突然他就放得很慢很慢很慢了，真的像慢动作放慢了，比如说10倍左右，对吧？像这种人还当什么全世界最强大国家的第一把手，我真的是想象不出来啊。好。我们再看其他选举制国家这些或者地区吧，这些那个政客。好，我们看英国，英国啊可以说他们的那个首相是走马观花一样。你看那个印裔的苏纳克，他大败了，对吧？他执政特别烂呀。他之前有一个应该是英国史上那个上任时间最短的一个首相。就是那个女首相，那个应该是特拉斯，叫特拉斯，和特斯拉刚相反的一个词叫特拉斯。这个女的，好像只执政了48天左右，对吧？然后就被下台了，赶下台了。还有之前的那个 Johnson 约翰逊，这个人也不怎么样啊，对吧？他之前布莱尔，我觉得稍微好一些。所以你看，通过这时间线往下推移啊，往下看的话，我们可以看到，真的是西方的政客是一代不如一代。德国更不用说了，默克尔时代、施洛德时代，甚至之前的科尔时代，科尔就是完成德国统一的那个总理，他是一个在德国比较德高望重的人，而且跟中国的关系也不错，因为他们这些人相对来说比较务实。现在的我认为德国政客，他们主要是中了那个毒，什么毒呢？意识形态的毒。就是治国以意识形态来治国，也就是相当于中国60、70年代的那种文化大革命。现在西方，特别是德国，就是进行了如火如荼的文化大革命。凡是中国的，他们都觉得是坏的，都不想要。但是有的时候呢，不得不与中国合作，不得不从中国进口那个东西，否则他们的生活就无法继续下去。说到德国的政客，我觉得最有名的那就是德国的那个外交部长，对吧？360度的那个外长，这个人呢，应该是一个不学无术的一个学渣，我估计啊。而且他号称自己呢是伦敦政经学院毕业的啊，硕士毕业，也就是1.5个博士的那个校友学妹。这个人呢，应该在伦敦政经学院没有上过1天的学，应该他的学历是买来的或是假的。所以呢，他不敢正面的那个做出澄清，就是保持沉默。他那个履历就是说，我在伦敦政经学院那个法学院硕士毕业1年啊，在德国那个大学他的学士都没有毕业的啊。然后呢，他号称跑到伦敦政经学院1年就拿下了法学硕士，这是速成班呀，对不对？哪有这样的？所以他这个文凭啊，应该也是假的。然后他还讲了很多很多，非常无脑的东西，智商可以说是负数的东西。然后德国那个经济部长也是一个不学无术的，他虽然有一个博士学位，但是他是好像是儿童心理学的一个博士学位。他后来呢，没有真正的工作过，而是写了所谓儿童文学故事，你知道吗？儿童那个童话故事。他就是这样的人，现在当号称世界上第4大经济体的经济部长以及环境部长，可以说1天工作经验都没有。德国外交部长也一样，没有任何一点外交经验。他自己还说啊，我很自豪，因为我外交经验为0，然后呢，我当上了德国的外交部长，这是他的啊。而且之前他自己还大言不惭地说，他想再次参选德国总理。德国总理就是德国第一把手啊，他想再次参选，也就是说之前他其实参选了，没有选上，所以他就变成了外交部长。因为他那个绿党，他那个得票率第2，所以呢，他跟这个社民党，也就是现在德国总理的那个政党，他组成一个联合政府，才能够出任外交部长，否则他肯定当不上这个官的啊。只不过是托了他党派那个力，所以呢，他当上了外交部长。不学无术的人，一个草包，一个学渣，竟然当上了全球第4大经济体的外交部长。你们觉得这种选举是严肃吗？有未来吗？
对吧？所以我前面说了啊，这个西方选举制，也就是西方自己说我们是民主制度，走到了死胡同。我再说一个很搞笑的例子，就是在上个月6月份，在挪威，应该是一个平等部的部长，一个女的啊，她是一个水桶腰，在一次会议上，而且是公开的会议上，她甚至呢把自己的衣服脱掉，露出那个大的那个胸器，这个乳房啊，两个大大的白花花的奶子露出来，然后呢，她的腰是水桶腰的啊。我看了那个之后，我整个人我晚上吃了饭我就差不多吐出来了。这个人也太没有自知之明了吧，对吧？你想展示你的性感，但也不是这样啊。你要看看你自己是什么人啊，对吧？如果是一个全球波霸美女，我不反对啊。但是如果是这样一个水桶腰一个女的，然后呢可能是50岁了，然后她想表现自己的性感，或者是什么男女平等、性解放等等，在这种场合，我觉得太不庄重了。当着全世界的面是现场直播的啊，我觉得她可能有什么录音癖。我认为啊，这西方很多人有这样的这种爱好，德国也有。我觉得如果我是挪威人，我就蒙羞了。幸好我不是，谢天谢地。这就是西方的政客啊！你们看，还有一个是意大利还是哪个国家？是西班牙，甚至呢，有的那个政治人物参选，应该是可能地方的什么市议会的吧，全裸上街去拉票。真的，我觉得现在西方这个选举制或者西方自己说的民主制度，为了选票已经没有下限了啊，没有底线了。什么招都能够使出来。说到什么招，我又想起来，就是前几天特朗普的惊魂几个枪子，对吧？差点他小命就没了。全世界最强的一个国家，它的民主是这样的，政客的人身安全都得不到保障。而且过去这200多年来，美国它的历史啊，这个枪杀、暗杀的历史可是层出不穷的啊。特朗普，我在那天说了，肯定不是最后一个，肯定还会有。人有枪，车不乱，好像是某个人某个公知说的吧？还不乱啊？他小命就快没了，而且是一个那么著名的参选人物。而在美国，每天发生的枪击案不知有多少，枪下鬼不知有多少。有枪并不是让你这个人感到更安全，我认为反而更不安全。还有，我看了德国的那个电视纪录片，也是反映美国的，揭露美国，它其实社会是非常分裂的。当下的美国至少有2个美国，我们的美国和你们的美国是什么意思呢？就是呢，在美国有2个大的政党，对吧？他们好像有的时候是轮流执政吧，不是你就是他，反正就是只有2个党，你没有其他可选。所以，共和党的人和民主党他们的那个选民，他们的世界观，他们对美国的态度，还有对彼此的态度是完全不一样的。比如说，我是共和党人，我选共和党，然后你是民主党人，我和你呀，在美国同一个国家之内，就相当于敌人啊，是敌对阵营，他们甚至呢可以互相开枪的啊，这并不是开玩笑的，真的是这样。所以，这个所谓的民主制度，也就是我说的啊，西方那种选举制，就是在自己的内部制造仇恨、制造分裂，然后呢互相揭短，为了捞选票，无所不用其极，就这样一种烂的制度。我来到德国30年，我已经完全看清了，这并不是什么很好的制度，有好的一面啊，但是它其实是一个非常糟糕的制度，绝不像那个西方国家说，我们现在这种制度，也就他们说的民主制度是当前最好的制度。现在我非常的怀疑。说到最好的制度，我认为也没有吧。比较好的制度还是目前新加坡和中国采取这种制度，因为它是精英治国，选贤任能这种制度，要比西方这种遏制的这种民主，完全从选票所谓一人一票选出来的，其实很多是买票的啊，要比那种选票制度更好。因为在中国还有新加坡等一些管理比较有方的国家，不排除有草包，大部分呢都是有，比如说我是哪个部门的
哪个部委的领导，那我肯定是对这方面有我的专长，对吧？也就是内行领导内行，而在西方很多国家，其实是外行领导内行，这完全相反啊。所以我觉得像目前中国这种选贤任能的制度，还有新加坡这种制度，应该是当前在这个地球上，应该是要比西方这种选举制要更好一些。